真好吃。吵死了，胖乎乎，除了吃这些垃圾你还知道什么呀？你要是再吵就揍你。瘦高高，你要来一个吗？当然。又是萝卜呀，胖乎乎，你是存心在侮辱我呀？我又不是兔子，你明白吗？只有吃过鸡的黄鼠狼才是真正的黄鼠狼，而你居然满足于吃萝卜。浪费就是犯罪呀，这可是我好不容易在一双旧袜子里找到的。胖乎乎，不过你也说的对，光吃萝卜确实太可怜了，要吃就吃萝卜炖鸡。没错，吃鸡就是我们的梦想。不过要等到什么时候才能实现梦想啊？四代祖先保佑，黄鼠狼这次一定要抓到鸡。师傅，青春的时间不能浪费，来来来，跟我一起去晨练吧，练只胸肌、腰肌、肱二头肌。睡眠的时间更不能浪费，小龙你练你的吧，别来烦我。对了，找吉丁去，他一定会陪我晨练的。吉丁，陪我晨练吧。冲啊冲啊，吉丁，我们一起去晨练吧，迎着朝霞，闻着花香，踏着微风，怎么样？ Game over。 我熬通宵才打到最后一关的，金小龙我恨你。吉丁打金小龙啊，对不起对不起，不可原谅。看来他们之间有点小矛盾呢、这么说机会来了。胖乎乎，快过来。胖乎乎，你看看啊，快说说你看到什么了。他们在玩耍。笨蛋，很明显他们是关系出了问题。他们之间出了问题与我们有什么关系呀？笨蛋，你给我听好了。听好了啊。睡个好觉。师傅，又没得睡了。师傅，你醒了，快叫我鸡飞蛋打拳吧。果然，胖乎乎，你看见了吧？小鸡们都跟金小龙有矛盾呢。可是我们要怎么做才能加深他们的矛盾呢？很简单，只要几个石头就可以了。我受够了，师傅，马上给我走开，别烦我，否则我就跟你脱离师徒关系。是。哼，机会来了。谁打扰我睡觉啊？纪小龙，你给我过来。师傅，是不是要教我鸡飞蛋打拳呢？我来了。你打我还敢要求我啊？这次就原谅你，快走开。纪小龙啊，师傅，我刚刚已经给你一次机会了，现在我就跟你脱离师徒关系。什么？鸡丁，不要打扰我，警告你。没人谅解，没人打理，
没人关心。你们每天都只顾着自己的事情，我根本没有学到厉害的功夫。嗯，我没有变得更强大，我一点都不快乐。嗯，我要离家出走。怎么样，还是离不开我吧？出门请随手关门啊。既定。慢走，不送。朋友不原谅我，没有人需要我，也许我真应该离开这里。他不会真走了吧？切，你听说过谁离家出走还事先通知的吗？小把戏，想蒙我胸大肌。嘿嘿嘿，纪晓彤走了。没有家，没有朋友，肚子咕咕叫，还不知道去哪儿。我的出路在哪儿啊？高手啊，居然能举起大自己几万倍的东西。小小的蚂蚁居然都那么团结。我明白了，蚂蚁不能分开，鸡也不能分开，所谓最强的武功就是团结。基丁，你无路可逃了，快出来投降吧。纪晓彤，我警告你，别再打扰我打游戏。基丁，你看看我们是谁。是黄鼠狼。哼，可恶，小小基丁还这么拽，看我抓住你把你烤了吃。门上有电。我们用人质要挟他去。瘦高高，你真是聪明。基丁，胸大肌在我手上，你快告诉基丁，只要我轻轻一扭，你就会变成一只无头鸡。你想用我做人质引基丁出来吗？吃得多就是聪明。我是不会出卖朋友的。基丁，快投降吧，我好害怕呀，基丁。你们两个黄鼠狼太卑鄙了，要是小龙在的话。瘦高高，我抓住鸡丁了。干得好，我们准备回去吃鸡全餐吧。大丰收，大丰收啊，大丰收。瘦高高终于可以吃到鸡肉了。出息点，胖乎乎，将来我们还能吃到好多好多鸡的。不见得吧。是纪晓彤，快跑啊！哼，小龙旋风脚，打！小鸡不合人。小龙啊，我真的没法想象一个没有你的鸡窝。是啊是啊，小龙，多亏你了。蚂蚁的事情告诉我最厉害的功夫就是团结，我们只有团结了才会更强大。那么现在大家就陪我一起去锻炼身体吧。我还有点事先走了。我还有游戏没打完，你先走了。你们。
那去！哎呀！哎呀！又是垃圾车，天天这样倒垃圾，再这样下去，我连垃圾场都没得住啦！瘦高高，你最喜欢吃什么鸡呀？吃吃吃，你就知道吃！你看看，你看看，我们的家都快被垃圾埋起来了，以后你唯一能吃的就只有垃圾啦！哦，瘦高高，那是不是以后会有更多新鲜的垃圾面包吃呀？你这个傻瓜！以前在树林里的日子，小鸟成群，绿树成荫。可是现在，我要换一个世界去生活，去找一个要鸡有鸡，要树有树，要垃圾就绝对没有的地方生活。可是我们要是离开这里，就找不到罐头了呀！没出息的家伙！瘦高高，等等我。嘟啦啦啦啦，嘟啦啦，嘟啦啦，哦嘿，袜子，还有鞋。哎呀，纪晓龙、纪丁，河里很多垃圾呀！哎呀，我们的饮用水都被污染了，以后没有干净的水可以喝了。事态很严重啊！那些源源不断的垃圾车，总有一天会把我们的家园毁了。那可不行，这里是我们的家，我们要保卫家园。不用脑子的家伙。好困难，先休息一会儿。走吧，没什么好留恋的。永别了，亲爱的垃圾场，我会把你忘得一干二净的。树高高，你知道我们应该去哪里吗？我们应该去澳大利亚，我听说那里有许多肥美的绵羊、袋鼠，还有大大的火鸡哦，你一定会喜欢的。比起那儿，我更想去西部。西部一望无际，蓝蓝的天空，新鲜的空气。我们应该怎么去呀？垃圾车？垃圾车，世界各地的垃圾场它都会去呀。那我们不如直接上垃圾车。等等我。最近马路上的垃圾越来越多。又是这些垃圾车，我要去阻止他们。笨蛋，你会不会开车？为什么停下？前面有块牌子挡路了。下去看看。是谁立的牌子呀？敢挡我，看我不把你撞烂。原来是瘦高高他们这两个坏蛋。没有什么东西可以阻止我们。我们马上就可以去梦想的地方了。为了黄鼠狼的理想，全速前进。外面的风景就是好，怪不得大家都喜欢旅游呢。停下来，不
去把垃圾车开到这里。鸡小龙，可恶，想阻止我们搬家，没门！胖乎乎，快冲过去！不停，看我的！想乱扔垃圾吗？休想！真是气死我了！鸡小龙，你是阻止不了我们的，开车！嘿。给我停下！哎，又是鸡小龙！快，胖乎乎，加大油门冲过去！加快速度，我也不怕你！来吧！没有石头，来吧！瘦高高胖乎乎，等着我，这就来！哈！就快到了，住到这里一定很舒服。瘦高高，鸡小龙追上来了。啊，什么？这个鸡小龙？胖乎乎，赶快急刹车！什么啊呀？按我说的做。搞什么？你们等着，我下去绝饶不了。二人都要震聋了。鸡小龙也有今天呐，太逗了，走。终于甩掉那个鸡小龙了，嘿，冲啊冲啊！哼，又是垃圾车！我要阻止你们这些垃圾制造者！哦，鸡丁，瘦高高，鸡丁追上来了！什么？怎么鸡丁也追来了？哼，看我瘦高高怎么收拾他！鸡丁，叫你尝尝垃圾的味道。嘿，瘦高高，原来是你们！别想挡住我们搬家！太脏了，这么多垃圾！到前面收拾你们！胖乎乎，追上去，别让他耍花招！是。撞他！不好！怎么样了？没追上来。鸡丁也搞定了。哎呦！哼，看来我要用必杀技了。什么声音？我去看看。鸡丁。瘦高高，哼，今天让你看看什么叫高科技。嘿，今天就抓你当路上的点心。不过如此嘛。鸡丁。笨蛋，就刚刚搞定了。鸡丁，炸弹在哪？在哪？终于搞定了。看来这家搬不成了。